坐上去之后整个就崩溃了。31、2度的天气，没有空调，这就是个金杯，很破很烂，有什么可开的？你这个车多少钱卖啊？像社交货币一样，特别鄙视链，味道变掉了。我叫 Rich， 我是做服装的，自己的最大的爱好就是复古车。这个就是一个保时捷的一个930 GMO 的原型，然后把它切了。因为比较喜欢车嘛，所以说家具啊方面呢都会有很多就是车的元素。上次我老婆给我算了一下，是有8台车，有一台甲壳虫是那个19年最终版的，这边有拉达、LC70、T2，我第一台车 PT 漫步者、保时捷986、Boxster。几台了，我自己数不清了。然后还有一台，那个是丰田的赛利卡，8台车一共。第一台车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是没有特意的去挑选说我要一个复古的车，只是那个时候大4，然后我已经开始创业了嘛。那个时候是需要一个车，既可以代步，然后可以拉货。网上看了一台，就是这个 PT 漫步者，那个时候觉得挺好看的，然后就直接就买了这台车。也是因为这台车，所以说后来会涉及到一个改装，因为那个车买的时候颜色特别不满意，然后回来之后就受不了，就马上就去找地方自己想办法改嘛。我这些车，我家里人基本上都没有坐过，他们特别嫌弃，特别是 T2。我跟他看电影，我说这个车很好的，很可爱的，很有意思。坐上去之后，然后就整个就崩溃了，因为那个时候大概31、2度的天气嘛，这个车是没有空调的，方向盘是没有助力的，开起来开得快了之后，它是有点晃动的，所以说他们肯定整个就受不了。他们说这个车对他们来说，他们觉得这就是个金杯啊。这个车坐上去这么不舒服，有什么可开的？可是对我来说，我就觉得车的话，就像养狗一样，你可能每天照顾它，每周还要洗澡，每年要做体检。太阳好的话，你可能还带它出去溜一溜。其实跟车的话是一样，就是你只不过是喜欢这个东西。一台车，你看到它原来很破很烂，然后你把它拯救回来了。有20几年的车，30几年的车，你就觉得这个东西蛮有意思的。那别人看到这台车原来是可以这么好看的，这么有意思的，那对这台车来说，至少这台车是幸运的吧。一开始也会去参加一些活动啊，出去聚会啊什么的。后来就发现越来越多的，就是说可能这个圈子就不那么纯粹。这种车其实在圈子里面属于一个像社交货币一样，就是我有这个车啊，我可以去认识也有同类车的朋友，然后看看大家是不是你是做什么生意的，互相可以一起做生意啊什么的。但我觉得这个东西就特别不纯粹，老是就说我这边开个业啊，我那边有个什么活动啊，你车子来几台，我觉得。这个就是味道变掉了，就大家都不是把这纯粹喜欢车，我可能就比较喜欢那种最纯粹的，我们只是说车，不要说太多别的东西，把这个东西说的好像特别鄙视链，我觉得不是太纯粹了这样子。我是那种如果聊得来的话，我可以把很多细节的就是全部分享给你，那都无所谓，因为这个东西我觉得不能靠这个东西挣钱。因为我有个朋友，他就跟我说，他结婚的时候让我能不能出台婚车给他，他跟他女朋友都喜欢这个东西，那我说没有关系，我所有车都来都可以，只要你有人开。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大家还是兴趣爱好相投比较重要一点，但一上来就谈钱，我觉得这个特别可怕。就上来就说你这个车现在多少钱卖啊？我这个车现在值多少钱了？我觉得这个特别没意思，因为这个没底。我们还是算比较幸运一代吧，像我是88年，至少有些车我可能小时候是见过的，他可能小时候没拥有。他长大了想拥有一下，这个车还能买得到。但是有一些，比如说90后、00后，这个车他生下来的时候就没有办法接触到这个车，现在才知道这个车的时候，这个车可能已经是天价了。那本来是一个很破的车，也不应该卖这么贵的车，然后现在因为稀少，车商把它炒到很高，对年轻人来说就特别的辛苦。因为如果是真的喜欢这个的东西的话，他玩不上；但是现在正在玩这个东西的人，他可能不是真的喜欢，那就变成有个比较怪的一个现象了。毕业的时候差不多有3、4年，就是我发小什么的都基本上找不到我，基本上每天都是在忙着，就是说要不就设计衣服啊，要不就跑工厂啊，要不就发货啊。现在的心态就跟20几肯定不一样，应该算比较佛系吧，还不能算完全躺平。佛系的话就是说我能干到怎么样就干到怎么样嘛，我不强迫自己。如果这个事情是我喜欢的，或者我觉得
还是可以干好的，那还是因为毕竟还是要充实的嘛，不可能说我什么事情都不干这样子。最理想的生活状态，可能就是跟汽车相关的一些事情，我能把它做得更加多一点吧。我觉得，因为现在的话，我还是完全凭兴趣爱好在，不管是别人找我改装啊什么的，我觉得我没有把它好好的当成一个事业在做。我觉得可以综合一下，就是可以比现在多一点，但也不要搞得特别的商业。但是我觉得每个年纪心态不一样。如果再过了一段时间，我觉得这个东西本该就是应该这样子的，就是要赚钱啊，就是怎么样。如果想通了，那可能有一天我就做的特别商业，我觉得也可以，因为在那个逻辑点上，那个事情也特别纯粹。